我师傅来上工来了，走，我们进去看看有几辆车在修呢。看看老头现在在洗车呢，我们走过去看看。我们先看看这边，哎，是一个 GLC 43啊，哎，这是我师傅，师傅，你好。然后这是我陈驰师傅，师傅，师傅，好勤快呀，这哪是干活来了？现在在我身边又高又帅的这位帅哥呢，就是这辆车的车主了。现在我们就跟车主小哥哥来一起聊一下关于这台车的一些事情。就是车主小哥哥当时为啥要选择买这辆车呢？因为我是上一辆车也是辆奔驰，是辆奔驰 C 啊，然后因为它是个轿车，我的个子比较高嘛，忠实粉丝。对，一是奔驰忠实粉丝，二是因为个子高，想开一个 SUV。然后我比较喜欢滑雪，然后原来那个轿车是不方便放那个滑雪板的，然后它是有这方面的优势。二来我对动力的要求会比较高一些，所以我选择了这辆车。那这台车的话是大概什么时间入手的呀？2019年的4月份啊，买的这个车，然后买完车以后，然后把我原来那个旧车卖掉了，就卖掉，换的这个，对，用了有1年多了啊，1年多，对，到现在真的是快2年了，是不是？对，1年半吧，1年半。那这辆车买了之后，就是跟之前买这辆车之前预想的体验啊什么的是一样的吗？大部分都比较吻合吧，因为我买这车之前做了很多的功课。然后做完功课以后是瞄着它去买的，因为它这个车本身数量也不多，所以然后就瞄着它的特点去买，然后这一段时间的使用吧，也基本上都符合我的预期。买了这辆车之后，在日常的使用过程中都遇到了哪些小问题呢？有些问题是预想到的，有些问题是没有预想到的。预想到的问题就是知道它本身就会很硬，驾驶的舒适性肯定不如这种普通家用轿车舒服。然后这些是预想到，因为它胎壁也很薄。然后但是有些没有想到的问题，就是它异响会偏多一些，也可能是因为它做的硬，也可能是因为它的德国和咱们这边的工艺不太一样，反正它异响很多。然后我这次来这儿来也是处理异响和转向有异响来处理这个问题。现在已经基本得到解决了，也是比较满意。我现在把我师傅找过来了，然后让我师傅来介绍一下这车当时都有什么问题，然后怎么检查的，然后怎么解决的。师傅，您给大家分享一下吧。这个车友呢是在线上买 MBC 的一个俱乐部的一个车友，然后在微信里头，然后通过郎姐联系到我，然后他给我描述了他这车啊是一辆那个 GLC 43，行驶过程中呢底盘有这种咯噔咯噔的响声，有异响。然后这个异响呢困惑他1年，就一直没有找毛病。然后整个检查的过程是这样的，就是我们先进行录试，确定了那个声音的声音，然后我们对这个底盘呢整个的进行了一个那个检查，然后发现了一些若干问题。首先呢就是左侧拉臂的时候呢，在这个车辆进行负载负荷，因为上面有司机嘛，我们在打的时候呢，我们摸那个拉臂，然后那个拉臂出现这种咯噔咯噔的声音。然后右侧是没有的，左侧是有的。然后后来我们就把那个欧数这块呢，就把这个当时把这个臂整个给拆下来了。这个车主买的是一辆2手车，然后这个车底盘可能之前可能动过，然后在不明情况下，我们为了确定这个故障点这块呢，我们做了一些保守的一些方式，然后把这个拉臂呢整个给拆下来了。然后拆来之后呢，我们又做了一次这个模拟，然后发现这声音就没有了。然后我们还通过直观的方式呢，发现这个下拉臂就是弯臂这块呢，它这个前面那个胶套以前被人动过，然后压过，可能没有用那个专用那种胶套，就是压胶套那个识别器，那个胶套是变形了。所以现在我们基本判断是这个拉臂造成原因。所以呢，就给车主买了一个双拉臂，2侧拉臂，然后进行了更换。然后在更换右侧拉臂的时候呢，我们就发现这个拉臂那个穿丝又是弯的。所以这个车呢，就是我们在这个修理过程中确实发现了它前任事故之前一些潜在的问题。最后呢，我们就把这个2个拉臂更换完了以后呢，再试车，然后故障解决。现在开着，目前反正是打转向应该是异音都没了，而且打转向灵活度和这种感觉比较细腻感也比原来要强了。你看现在打转向没有任何声音的，原来打转向是有那种咯咯咯咯那种声音，啊，特别有节奏，打几个角度有一个声音，打一个角度有的声音。还以为小动物在车上。而且是那个路越粗糙，声音越大。说白了，它越吃劲儿你要到那种油漆光滑面，它就噪音很小。你看现在它换了这个东西以后，换了2个摆臂以后，反正目前我现在路试的感觉就是这个车，这个路面也比较粗糙，但是开起来你看就是没有其他的声音。一会儿咱们到前面再掉个头，我再试一下。好。
就是尤其是在转弯的时候，对，声音会比较尤其是明显低速转弯的时候特别明显。哦，那这个还是挺烦的。对，你看现在是没有声音的，原来是好比我打在这个角度，然后车在动会儿的时候，它是有那嘎嘎嘎嘎嘎嘎一直在游。一直有你看啊，就刚才这个声儿听见了吗？就那一下，它这个应该是个限位的声儿，但是不能一直游，它那个是一直嘎嘎嘎嘎嘎嘎就不停的在游，就这么个状态。偶尔有一声是没有问题，对，但是一直那肯定就不正常。对，它那个声音跟这不正常，不是刚才这种声儿就。啊，现在就是这么个问题，现在应该是得到解决了，换了这两个摆臂，这两个摆臂一直没有发现它的问题。然后这个欧叔还有陈工他们是好像是我在上面就给我升起来以后，他们给我操控。也就让我操控，然后他们在底下拿一个类似于听诊器那种东西听，然后拿手去摸，看看这个震动到底是从哪儿产生的。其实还挺细的。对，就有点像给人做检查那道理一样，像医生一样。对，然后后来判断应该是这个问题比较可能性最大，然后这不是建议我就更换这两个东西，然后更换了，现在效果应该是挺明显的啊。是，其实这个问题可能在外人看来不是特别大，但是如果说车手自己开着的时候有一点点就是异常的话，还是感觉总是心里边不得劲儿的。对，尤其他这个车，我可能是对车要求比较那啥，就是比较节，对，就是比较就不能有任何的对不舒服的地方。对，他就感觉这车反正想让它质感稍高一点儿。啊，你看现在这个声音就没有，原来在这个位置上打车打转向，它就会嘎嘎嘎嘎特别明显。尤其这么打也会有转向，你看现在这是很安静的，对，这就是解决了一个我有1年了困扰了，对，困扰我1年了。我这次来我也跟他说，我说不惜代价也得给我解决掉这个问题，我说，是不是很开心？对我挺满意的。